作为2019成都全球创新创业交易会主体活动之一，6月12日，金熊猫全球创新创业大赛总决赛在成都举办。大赛聚焦人工智能与泛娱乐产业，共吸引百余位中外知名创投专家、全球知名孵化器代表以及业内人士参加。记者在现场了解到，大赛自启动以来，通过面向全球的广泛招募，共征集了356个人工智能和泛娱乐产业项目报名参赛。一个月内，历经北美赛区、欧洲赛区、中国北京赛区和苏州赛区的线上线下评审，30个来自中国、美国、英国、德国等8个国家的优秀项目进入总决赛。在总决赛现场，30个参赛项目根据行业范畴分为了人工智能组和泛娱乐组。参赛项目采取创业项目展示加专家提问点评的方式进行项目路演，每个创业项目展示8分钟，专家提问2分钟，共计10分钟。金熊猫全球创新创业大赛评委马林表示，30个参赛项目总体质量都相当不错，他预计很多项目在未来3到5年一定会有大的市场机会。我们打分的标准的话，首先第一个，看它存不存在一个大的市场机会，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它的技术然后是否有先进性，无论是通过专利还是通过独有的技术，看看能不能构筑一个，看能不能构筑一个好的这样的一个商业的壁垒，然后第三点的话就是说它，这个技术距离到产品到大规模的市场化推广的这个时间，其实我主要通过这3方面来看。决赛现场，来自新加坡的筋斗云自动驾驶无人车团队用视频形式展示了一个体型小巧可爱的无人车，能沿着人行道自主避障导航，用户通过微信或者支付宝扫码就可以立即购买商品，同时也能通过小程序呼叫附近的筋斗云将附近的商品送过来。据团队 CEO 林培森表示，目前筋斗云无人车在中国市场已经处于落地阶段。我们跟一些物流的一些平台有合作，然后接下来也会跟一些实体网红奶茶店在移动零售里面布局。我们目前是处于一个在落地的这样一个阶段，所以其实我们都有关注，就是中国的一些地方的一些政策。然后成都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地方，我们想通过我们的无人车在成都这方面有些布局。经过最终评选，来自英国的 Binary Bots 团队通过新型智能玩具机器人获得人工智能组冠军。来自德国的 Mimac 团队通过实时面部捕捉技术获得泛娱乐组冠军。Mimac 团队代表 Hermian 表示，虽然这次获得了金熊猫创业大赛冠军，但是他们的项目还远没有到达完美的地步，依然需要完善。We're trying to create realism in 3D characters.And that's not easy. I don't think it's been achieved yet. So we're still trying, but we're getting really close. So it's about convincing a human being that the digital human they're looking at is real.